我这里装了3把刀，因为有些刀具在刀库上面有的，所以我就没有装。这一把就是17的飞刀，这把就是梯形的圆弧的细刀，是的。这个是16的细刀。我们再把这3把洗刀装到刀库里面去。然后我们进行一个装甲。装甲我们可以量一下，到这个5间甲板是多少？我们做好的话，它是62就可以了。就是说这里凸出来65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可以把它，我们可以达到这上面这里来就可以。就是说不一定说要夹到虎钳这里，我们夹到这个位置来。我们人在这里垫一个东西，然后再量一下它这里是多少，再加一个，太高。我们还有现在这个夹的话，我们要夹紧一点，不夹紧的话，等一下做的时候有可能会转过来。夹完之后呢，我们就进行一个单边碰竖，然后的话再找一个高度差，这样就可以开始做了。我们换这个分钟棒上去，分钟棒一个500转。我们这边单边要竖。我们碰完这里，我们进来5个毫米，这分钟棒进来5个毫米，就刚好碰到这个边。但是呢，我们这个产品做好的指针是25的，现在是30的话就是说有2.5的单边有2.5的余量，所以我们还要再进来个2.5，再进来2.5，然后再碰一下这一边。
这边的话也是要进来，净多2.5。坐标对好，我们要把这个高度差，我们把它对一下。这边0对0，然后就相对坐标清0，我们再移过来。我们把这个高度输到954里面去。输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加工了。